那我去相亲的时候，我也跟他说我是农村人，看看他什么态度。行。妍妍，
萌子，我终于等到你了，你搬家了怎么也不告诉我？我去年就搬家了，我买了新房子，我也给你打过电话，但是打不通。萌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们和好吧。你不是跟声称那个……哎呀，你别提那个混蛋了，他就是个王八蛋。你脸都甜没有？再不走我揍你了。你说过要跟我结婚的。跟你结婚？就你好吃懒做的，整天就知道下馆子，拿的我的卡不是刷这个包就是买你化妆品的。就你这种人，啥他也愿意跟你结婚的。是你说过什么都比我干的。哎呀，我玩不你了，行吧，快走吧。我为了你抛弃我前男友，我跟了你整整三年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你现在竟然跟我说你只是玩玩。哎呀，行了，快走吧，他我爸就来了。走吧。那你也不至于这身打扮吧？你的衣服呢？我的衣服都在他家里，他不让我拿。我这三年也没有工作，一直都是花的他的钱。我身上一分钱也没有，我这次还是坐着从省城拉几的火车回来的。妍妍，你把这些钱拿去，赶紧买身新衣服，然后打个车回去吧。我一会儿还要开会呢，我先走了。萌子，我不走，我要跟着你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爱你的。以前你对我那么好，是我不知道珍惜，抛弃了这辈子对我最好的人。这啥呀？我在省城谈了个对象，他挺有钱的。这卡里是10万块钱，你不是跟我上了4年大学吗？现在全部还给你。这钱我不能要，老婆，我马上就要升职了。你看你现在大学也毕业了，咱们马上就呕出来了。是，你升职，我毕业了。也有工作了，看着挺好的，但是那都是幻觉。就算你升职了，一个月能发多少工资啊？也就不到5000块钱。他长得不好看，比我大10几岁，但是他很有钱。我跟着他，不用干那种贼脏贼累的活，我也可以过上好日子。以前那种日子，我真的是过够了。老婆，我错了。你原谅我行吗？这个钱你拿着，就当我们从来没有认识过。我走了。萌子，我们和好吧。不行了，我已经结婚了，而且马上就要有孩子了。萌子，我也可以给你送孩子的。你松开。我不松。苹果，买苹果啦！姑娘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今天过来给你还钱来了，这是昨天差你的2块钱。喂，妈，想吃苹果呀？行吗？我去给你看看啊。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给你买回去。嗯，好了。买苹果啦，又脆又甜，苹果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哎，小伙子，买点苹果啊。娘，你这苹果怎么卖的？5块钱一斤。5块钱啊？那行吧，你给我称一斤吧。这正好是5块钱的一斤。啊，那我给你钱啊。
姑娘，你看我身上就3块钱，有不严的话你挑出来点吧。我妈她就想吃点苹果，我这就3块钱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看现在像你这么孝顺的人已经不多了，3块就3块吧，我不差那2块钱。那要不这样吧，你身上有籽儿吗？籽儿我这有，你要籽儿干什么？我给你打个欠条啊，等这钱明天我给你送过来。你说这么冷的天，你在这儿做点小生意，也挺不容易的。拿着吧。那行吧，那我就收下了。你这个欠条，我还放在兜里呢。那你得给我。那还给你。行，谢谢你了啊。哎，这样，给你拿个苹果，你回去给你母亲吃。现在这社会上，像你这么孝顺的人不多了。那不都应该的吗，孝顺父母天经地义的事儿啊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。